有关这个京剧的流派艺术啊，是一些概念啊，我想还是把一些基本的概念先给各位啊做一个提纲挈领的介绍，这样的话同学们恐怕比较容易进入情况啊，否则的话呢恐怕还会觉得很复杂啊，很复杂。那么这个问题啊，就首先要了解这个戏曲艺术啊以什么为核心，历朝历代是不一样的啊。我们呢拿中国来说，那么就先我们戏曲构成的一些表演艺术里边的一些重要元素啊。第一，没有剧作家，就没有剧本，就谈不上这个舞台艺术上的演出。所以一般人说剧本呢是一剧之本，对不对啊？所以剧作家重要。原来啊我们呢这个演员身份都很低很低，但是好演员也很重要啊，好演员也很重要。演员的地位在明代开始呢突出，开始有一些名角要角被大家记录恭维，所以呢演员是第二个重要的。那我们现在呢大家都说那道演呢，道演啊原来在中国一点都不重要，道演它只是道演戏曲的演出。好，你该出来了啊，这一队出来 ，no， 好，这一队进去，就这样，啊，没有什么作用，啊，叫引戏，倒引戏曲的演出，不过一个程序性而已。导演开始地位加重了，是西方，那哪里来学他呢？1950年代啊，中共啊。开始呢把演员地位提升得很高啊，所以啊这个导演，我说错了，是导演，1950年代。好，现在大陆开始有钱了，舞台艺术上呢就要装潢设备啊，灯光啊，这个还有舞台装置啊，啊，就又产生了一个舞台美术，他们简称什么呢？舞美，大概这四个为核心。我们中国啊，在元代，好问题是什么？在元代好问题是剧作家，所以你们只知道记得谁啊？关汉卿、马致远，你能不能记住谁演什么啊？没有啊。到明清还是剧作家，但是明清就有一些重要演员被记录下来，所以明清呢演员呢、啊、开始呢有一点地位了。可是自从京剧以后，
你们知道哪一出戏是谁编的吗？完全不知道。可是哪一出戏是谁演，演的最好，知道不知道啊？知道。你们所记得的只有谁啊？啊，什么谭鑫培啊、依山胜啊、马连良啊，还有呢，四大名旦是谁？所以，京剧显然是以什么为舞台的中心呢？以演员为舞台中心。所以演员为舞台中心是到京剧以后，我们传统戏曲元明清三代的戏曲都是剧作家为主体。好，近代受西方的影响，开始这个导演了，而导演的那个蛮横的程度，连我这个老头子都领教过，啊，领教过。今天早上我还有一个学生向我哭哭啼啼，他是个大编剧家，就被一个小导演呐，把他删的这个什么呢，面目全非，啊，一个大教授的剧本，被一个年轻的小导演把他删的面目全非，和他的这个志趣完全不一样啊！除非拉倒，否则的话就很麻烦。那因为最后戏曲呈现是在谁的手上呈现呢？导演。你说现在是不是导演中心呢？嗨，可是在大陆不一定哦，因为啊，有钱，花钱的地方是在哪里最花钱呢？舞台里边的装置，有时候一台戏，为了那些服装、道具、灯光，花的钱可以占三分之二的经费。那这个钱多了，谁的权力就大，就大啊，因为我可以分给你们了。所以大陆呢，已经有一点叫做舞美中心啊，我在大陆看来说奇怪，这个戏装变成整个都是，这个声光电化花花绿绿啊，这些为好像就为主体一样，觉得很奇怪哦，我才说原来呢已经要转移为舞台中心。可是中国的表演艺术，真正戏曲的灵魂啊，真正戏曲的灵魂其实是在演员，尤其京剧毫无问题。你可以说昆剧呢，剧作家也很重要，但昆剧的剧作家重要，昆剧如果没有好演员，也表现不出好的这个舞台艺术出来。所以各位，我们所谓流派艺术，在京剧就是要塑造哪一个为核心的流派啊？是导演呢？剧作家呢？不是，是演员。所以这是第一，各位要注意的。那么演员在他的艺术里边，你们想一想，有四大类型，就唱、做、念、打，四样虽然都很重要，但是最吸引人的还是什么？是唱还是做还是念来打？还是唱。所以流派艺术的真正艺术要讲求的核心所在，还是什么？就唱。
因此若流派艺术要来找一个核心基准点，那是做工呢还是唱腔呢？唱腔，所以唱腔就变成演员的这个流派艺术的核心所在。好，这个抓住这一些就容易了。但是光一个唱腔能不能成为一个让人仰望觉得无懈可击非常完美啊，恐怕不行吧。如果呢像我当年做党魁的时候做唱花脸，那是很一流的。如果那时候演小生，人家说哎呀这扮相太难看了，你唱得再好扮相难看也不行。所以要成流派艺术，核心的唱腔固然是第一要义，但是条件不止它一样。因此呢，各位就要想一想，我们一个完成一件十全十美的那么样一个艺术，他要不要有一个足以来完成这个十全十美艺术的一个适当的背景啊？如果在一个这个贪污腐败的社会里边，你能够形成一个民族的典范吗？当然不能够，因为你背景不行。所以流派艺术的产生也要有它的这个健全的背景，这是我们上个礼拜提到的。那么这个背景就关系到这个艺术这种艺术它是处于什么样的状态。请问这种艺术如果刚刚萌芽还在那边琢磨努力，请问是不是一个适当的时代背景啊？当然不是。所以必须这个艺术它已经到了发达成熟的阶段，就经济一定要发达成熟的阶段是它的第一个背景，否则时候还不到。这个成熟的阶段表示它的艺术唱奏练打四种艺术都发展到高水平了，你有这样的背景，而且呢，他的高水平呢，的艺术的直性的核心是依旧存在的，因为有时候会直变。那么中国戏曲的艺术是写意的，像现在许多舞台美术把它带进了写实了。一写实还能不能做流派艺术的背景啊？就不行了，因为它已经这个艺术要走样了。所以像写意的这种虚拟象征程式化，我一再说的这个什么呢？三个美学的基础，对不对？艺术的原理，歌舞乐美学的基础，虚拟象征程式，这三个这个艺术的基本原理所构成的一种写意性的艺术，这个必须坚守啊。另外
在这个经济的文学艺术里边，它在两大流，这个什么两大类型，各位还记得两大类型，一个是实战戏曲牌体，一个是怎么样，我说错了，一个是实战戏板腔体，一个是词曲戏曲牌体，它能不能够实战戏兼词曲戏，让它交融以后，还是保留它实战戏板腔体的原来的体列呢？当然也要锁住。为什么要锁住啊？因为只有这样的一种这个文学音乐艺术的结合，它才有空间去创作，创造出这个流派艺术的特色，它才有空间让这个演员去发挥他独特的这个艺术的能量。否则你用词曲戏，我们说词曲戏有几个律啊，八律，八条律把你绑住了，你要发挥什么啊？你再了不起的演员，你发挥不出来。可是实战戏很简单，只有七个字，只有怎么样，上山，上四下三，上三下四，十个字就三三四，三四三，几种节奏的方法。因此呢，他可以创作出上个礼拜培训练了半天的那些各种不同的怎么样腔调版式，腔调版式。而是在词曲戏呢，他八律锁住了以后，他的曲牌最多只是什么呀，慢曲，可这个什么呢，这个慢曲、初曲、可出可细之曲，三种类型啊，三种类型。所以实战戏板腔体，它就有许多的空间，可以让什么来发挥啊？演员来发挥。演员可以发挥他的唱腔，是不是可以更有自己的独特性的特色啊？就会有。因为什么是唱腔啊？演员运用他的音色，每个人都不同的音色，发挥他的音色的特质，发挥他咬字吐音的能力，每个音，一个音有几个部分啊？声母，然后韵母，韵母有四个过程部分，介音、元音、韵尾、声调，这五个元素，你的口法、你的舌头、你的双唇、这个喉咙、各种发声器官，把它正确的吐露出来，就叫咬字、吐音。每个人能力一样不一样啊？不一样。而行腔，行腔就是说，当你读到这个句子，这个句子里边有没有意义、思想、情感呢？你所受到的意义、思想、情感，和我感受到的一样不一样啊？不一样。那么我用我的声音，要把这个思想情感传达出来，会不会一样啊？也不一样。
怎么传达呢？高低强弱长短顿挫，我创出来的某一种这种行腔的特色，谁都可以创，就弄个我会你不会，弄个我唱出来的好听你唱出来不好听就可以了。所以这个叫唱腔，说唱腔是由演员的音色、口法、行腔、口法的准确与否、唱腔行腔能力的高低所构成的。那么这个就建立了，各位是不是就建立了你要形成流派的一个基准点呢？你的唱腔已经有特色了，人家一听说哦，这是梅兰芳的腔口，梅兰芳的腔口。可是在中国的这个流派艺术，像京剧流派艺术，这样还不够。因为什么缘故呢？因为越来竞争越厉害，要把它塑造成为一个完美的人。这个完美的人是要做舞台最亮丽的焦点，就舞台的中心，表演的中心。所以一个流派艺术的完成的那个开创者，其实真是了不起的大艺术家啊！比起我们大学里边的什么大师、学者、科学家、哲学家，我相信都可以相提并论，因为他的养成过程，一般说来，把它归纳。像梅兰芳，他一定会拜师王瑶卿这样的师，名师指点，然后又拜这个昆曲的老师，又拜这个身段的老师，拜各式各样的老师，就像杜甫所说的，转意多师是无师啊，不只是一个老师啊。我在做研究生的时候，我那个时代可以说呢，虽然生活苦，台湾一切都很落后，大陆也国民政府退守台湾，但是呢，在台大就荟萃了大陆的许多第一流的学者逃难到台湾来，我那个时代就供奉其盛。所以我们中文系大师云集，大师云集，不是吹牛，我哪一科目都不错啊。所以我当时候就觉得说，我应当像蜜蜂采蜜一样，把每一位老师的这个长处吸收过来。所以我虽然做戏曲，可是我的考证学绝对不下于别人啊。虽然做文学，因为有很多大师，像屈万里老师的精髓啊，
像这个董作宾的甲骨学，董同和的声韵的这个语言学、声韵学，我的老师郑云伯先生的文学、韵文学，啊，孔德成老师的理学，还有王淑明老师的子学，啊，都是第一流的。同样的，一个，各位今天讲的，虽然我们讲的是什么，讲的戏曲流派，但是是我体会出来的流派建构的完成。事实上，学术也是如此而已。学术的规矩道理，我觉得我这个体会其实相通的。你一个第一流的演员，绝对是拜名师，而且是转译多师，这是第一步骤。而且他一定把唱作念打的基本的什么，基本的艺术这个涵养练到炉火纯青，唱作念打。就像我虽然是研究戏曲，可是我如果对京剧子集不行，对语言声韵考证不行，我能研究的戏曲范围很小。但是戏曲的任何哪一方面不吹牛，我无不能研究。那缘故就是大学研究所这个基础我们是打了。同样是梅兰芳，他还会找他的同才，他的朋友和他声名接近的人怎么样搭配，所以搭配演出的对象就可以砥砺切磋。如果搭配对象像以前这个国光的谁啊，那个女主角叫魏海敏，那郑老师啊，你找谁来做我的这个做我的梁山伯啊，那实在不行啊。他不抽水的啊。那个温宇航要找他再演梁山伯，那谁喊我做这个，除了我的那个魏春荣，我那个师妹以外，我说哎呀，你要国光有谁啊，陈长燕啊，或者是谁啊，这些那么漂亮可爱女生，你要把她栽培啊，做你的学生啊，老师带学生嘛，你就这样把她带大，把她带上，她才按他们演啊。但是事实上就不能相得益彰啊，一个第一流演员和。所以像这个梅兰芳他们拜了好师以外，还要找名角和他同台演出，叫砥砺切磋，懂了没有？所以我在海内外啊交了许多戏曲的朋友，没有一个会嫉妒我，也没有一个会不是我的朋友。佩勋最了解。那为什么呢？因为我把它当作大家朋友，学术可以不同的意见，我们可以这个什么商量。所以这个砥砺切磋的很重要。然后呢，有一点呢，我不如我的兄弟，这个洪维柱，他呢很善于呀、啊。组成团队，啊，组成团队，因为他有一个这个戏曲博物馆，可以在里边养一批人，啊，申请了许多什么，
我呢常常是带我的学生啊，单打独斗啊，带领我的学生像佩欣这样跟我很多年。这个这一方面呢，比较少啊，因为台湾的环境啊，我的学生散布在各大学，一时也很难这个找他们来。我曾经把我各大学的学生找到我家，我说我们师生啊，来合作一部中国戏曲史。我说了半天，没有一个吭一声的，也就没有反应。我就想着，看样子这个老只好老头单打独斗了，所以现在很辛苦，单打独斗。因为啊，一直到现在，写戏曲史稍微有一点分量，不是一个人写，没有一个人写，没有一个人能从所有的剧种到，没有，那起码我现在是单打独斗啊，所以这一方面呢，就拿一个像流派艺术的名家好老师好对象切磋，还要组成一个坚实的工作团队。你拿梅兰芳来说，梅兰芳为了编剧就好几个人，比如说齐如山就专门为他编剧，另外还有四大名旦都有不同编剧的人啊。音乐为了商量编曲的音乐家，主胡拉胡琴的一定是最了解他在舞台上可以应付各种不同情况的这个伴奏家。你看魏海明不是曾经嫁给他的琴师吗？所以由于我要请大陆的几个名角来，他们都要带他的琴师来。我说我没那么多钱啦，他没有我的琴师，我到台湾不能发挥啊。这其实是事实，错误是在我。不止如此，连给你梳头的、穿衣服的，到后来都是形成一个以名家为核心，这些人都是为了塑造这个角色，使他完美到极点。各位，说中国戏曲的演员，世界上哪有哪一种艺术家是这样栽培塑造出来的？好，慢慢的，他不止在剧团里边永远要挂头牌，这个剧团等于是以他什么呀？以他为荣。这个剧团就永远以他为骨干挂头牌，还要怎么样呢？他开始啊也要打出一些我能别人不能的剧目，比如说天女散花、贵妃醉酒，你梅兰芳演谁都不敢再演，为什么？演不过他，所以程砚秋也就创了另外的剧目。
我记得我这里边都写了，不知道有没有。所以那个寂寞，然后更要什么呢？你要创出舞台上典范式的人物，梅兰芳塑造出哪一个人物永远活在舞台上？如果到了这样的一个程度，流派艺术初步就完成。那这个完成只是什么完成啊？祖师爷站立住了。既然称派，请问各位有没有说一个人就可以称派的？没有。所以我常常反对明代万历年间汤显祖和临川的汤显祖被称临川派，吴江的沈景被称吴江派。吴江派呢，可以找出一些人勉强凑合，因为他们起码呢住的一样，住的地方一样，起码他们都讲究胜利啊。可是他们的主张呢不一定相同，这就有问题了。主张不相同而能成派吗？譬如说我们九党，党魁所创造的主题叫人间愉快，如果有哪一天反对人间愉快的人说是九党，这当然不对啊，因为他理念旨趣不同。所以文学艺术的派别一定他的理论他的旨趣要不要相同啊？要相同。可是你们看看，在万历年间临川派除了汤显祖以外找不第二个人，那找不到第二个人的临川派怎么能叫派呢？所以这是人造出来的。因此像这个舞台上的这个所谓流派艺术，它必须也要怎么样？也要有传人。传人有两种：老师传给学生，拜师。所以戏曲界里边有没有拜谁为师啊？啊，入谁之门呐、啊？哎，这个就是了。另外有没有粉丝啊？啊，一天到晚就围在他周围，唱也要唱他，啊，衣服也要穿的和他一样啊。所以，我想，这些的喽啰们，也形成一个 group。也就是说，由个体的一种偶像的建立，终于形成了什么呀？一个集团式的这个群体。有了集团式的群体，而且可以一代传一代，这个才叫流派。所以流派一定要有传人，要有传人。那中国的戏曲艺术的流派就是京剧最明显，京剧建构的最完整。
所以京剧的艺术就可以说就是流派艺术的分批杂陈。京剧艺术越盛的时候，请问流派是多还小啊？就多，各色各样的流派都出来，这就是京剧最盛的时候。请问台湾的京剧演员，现在有谁敢说他是流派的创始者吗？没有了，因为我们刚才说的那个唱腔，唱腔原来是由谁所创出来的？由那个流派艺术的宗旨自己创出来。现在呢，都是音乐家给你编好编腔，唐文华给你编西皮快板，唐文华出来就唱西皮快板，唐文华要不要再自己去研究他要唱什么？没有。所以这整个呢，艺术的这个生成结构啊，是变化了。那么流派艺术就到此自然终结了。没有流派艺术，就只能一样画葫芦，谁唱的比较好听，而没有说谁他的唱腔属于什么样的一种直性特色吸引人。比如说谁都知道这个梅兰芳，他呢是流利，对不对啊？听起来比较流利。而这个程砚秋呢，比较什么呀？比较甘美，对不对啊？就是一个像吃雪梨一样，梨子清爽；一个像吃橄榄一样，要咀嚼有味道。啊，因为他们的发音的方式不一样，因为他们咬字的这个口法各有特色，因为他们行腔的技法各有绝招。好，以上我所说的可以说就是流派艺术从背景，从它核心艺术的建立，然后从演员中心的这个怎么样逐步的塑造，逐步的这个壮大的整个历程。我想各位呢，如果把我这概念呢记住啊，就差不多了。而你们呢，再去这个再去阅读啊，应当就会这个清楚了。所以我们现在休息一下，等一下把这个概念我们来就讲义来看看啊。刚才我们说的那一套理论呢，其实和我们读书做人打拼事业是不是都可以通的啊？其实万物一理耶，都可以通的。那么最难的就是你那个核心能力的建立，就像你唱腔。所以流派艺术所说的特色
几乎都是在说唱腔特色。啊，其他都附带的。因此呢，我们呢，现在请各位翻开第十页啊，第十五页，刘佩欣呢带各位念一下，等于把刚才再梳理一下，有需要补充的我再补充。等一下，我再先做补充。了解这个唱腔啊，首先呢，要先了解什么叫腔调。各位都还记得我说腔调是什么啊？是方音以方言为载体的语言旋律。那么一群人生活在一块土地上，由于古代呢交通不发达，它常常啊比较封闭隔绝，因此在这一块土地上的这一群人，他的这个声音啊，这个语音呢，他的音质啊，都慢慢产生一个独特性啊，独特性。原来是一个民族有一个民族的共性，可是呢，因为地域隔绝了，慢慢发展成地域的个性。但是腔调呢，因为是地域性的，所以它还是具有这个地域上这一群人是一个共性，懂了吗？它在这一个区域里边的腔调，比如说昆山腔，就昆山这一群人在昆山这个地方的共同的语言旋律就叫昆山腔。那唱腔呢是个人的，唱腔因为每个人音色不一样，所以和那个共性就会不一样了。虽然有共性，但是在共性里边，它的咬字吐音的能力又有特殊的自己，行腔又有特殊的自己。
所以个人发出来的腔调，虽然以共性的腔调为基础，但是发出来的个人的唱腔和别的同一个腔调的另外一个人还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啊？所以我们拿起电话，你是广东人，那是对广东的腔调的共性的认知。哦，你是老王啊，那是因为怎么样？你对老王这个人，他的音色，他的唱腔的自己的认这个认知，这样腔调和唱腔分清楚了没有啊？腔调对唱腔来说就有这个共性和特性的差异啊，有共性和特性的差异。好，接着。方言语言旋律各有特质，构成腔调之因素，也同时是促成腔调内在变化之元素，包含字音的构成、声调之配搭、韵脚的布置、句长、音节形式、副词结构、词句结构、印象情绪等感染力的方向。腔调之呈现，必借助载体，腔调的载体，由刀刃之与刀体，刀刃之锋利与否，取决于刀体之直性，为石、铅、铜、铁、钢等。腔调载体依其性质，大约有方言、号子、歌谣、小调、诗赞、曲牌、号数等。方言、号子、歌谣三者为自然语言旋律，曲牌、号数则讲究人工语言旋律，小调、诗赞则介其间，越偏向人工，对歌者制约越大。越偏向自然，则歌者可发挥的空间越大。依据载体不同，腔调之精粗与浊之有差。腔调又因伴奏乐器，有打击乐、管乐、弦管、管弦合奏而别异名称，其艺术亦因之而有所成长和变化。好，这一段也不好了解啊。这个载体的观念呢？载体，我们拿刀来说，这把刀，它的目的、它的意义价值在哪里啊？在刀的锋刃，对不对啊？利不利？那么锋刃的这个利不利，是不是取决于这个刀、这个刀体、刀构成刀的这个刀体？它的材质是木头做的木刀呢，还是铁做的铁刀呢，还是钢做的钢刀呢，还是钻石做的钻石刀呢？所以锋刃的载体就是这个木啊、铁啊、钢啊、钻石，它被这个锋刃是被这一些不同的材质承载着，所以没有这些材质，这锋刃就没有。所以锋刃的利不利，就是材质材料的怎么样相同与否，材质材料的直性如何。那么腔调的声音有美语，有粗，有细，有精致，有这个什么呢？这个出落，它的这个材质、腔调所寄托的那个，就是文学的形式。这个文学的形式，就像刀体的木头啊、生铁啊、钢铁啊，这个。以及呢，钻石啊，这刀体一样，那就是歌谣
是腔调寄托的载体之一，小调曲牌实战体，所以用曲牌来做载体的腔调，它就比较精致高级；用歌谣小调来做的，它就比较粗糙简约。现在懂了没有？比喻就是这样。那因为歌谣小调所要讲求的语言旋律的精出规律是制约性大的，那制约性很少，可以发挥的空间大，所以它呢，它的艺术的制约规范就显得简单简陋。可是曲牌有八律，所以它艺术性就高。这一段讲的就是这一些。你看这个观念啊，是这样就清楚了。可是以前啊，对于腔调什么东西啊，讲不清楚啊。好，培训。来，毕竟有歌者天然嗓音，咬字吐音之口法运转能力与技巧而后完成。咬字吐音口法正确，必能字正腔圆，一起每发一个字者，必辨明掌握，使不失分毫。如发音部位，吐音之为双唇、唇齿、舌头、舌根、卷舌；元音之为舌面前、中、后，及其高、半高、中、半低、低等部位。如发音方法，辅音之为色、擦、色擦、鼻、边、清、浊、送气不送气；元音之开启和粗。而人发音之器官，主要是喉头、声带、口腔和鼻腔，经由不同的发音器官所发的音，自然有不同的音色。各位看看，发一个音复杂不复杂啊？有发音器官、发音部位、发音方法啊，如何而成的？我们的舌头，我们这个实在厉害得很，刹那之间就可以把它掌握得很精巧啊，准确的发出来。事实上在理论上就如此。你看这个发音的部位，辅音就有双唇、唇齿、舌尖、舌头、舌根，这个应当舌面，舌面、舌根、卷舌、元音，字为舌面，元音字为舌面前、中、后，及其高、半高、中、半低、低等部位。啊、哦，这个写出来容易，但是我们的发音器官就是这样有办法，刹那之间就可以。你看发音方法，舌音。什么叫舌音呢？就堵住的音，啊，像啵，啊不，舌音叫人家什么呢？入声字都有舌音，比如集合的集，集，特色的特，的，都舌住了，叫舌音。还有擦音，啊，用摩擦的声音。还有舌擦出来，鼻音、边音，从舌面的旁边流出来的，清音、浊音，清音就是声带不颤动，浊音要颤动。送气，我们说啵，就是不送气的，啵，气就送，啊，
就送气不送气，还有原因的开启合错，开像啊这样就开，其呢像一这样的音，合就像呜，错就一就这样的音。你看像这一些啊，都是在构成腔调的这种元素里边。好，再接着。我国自音的内在构成元素，非有必备的元音、声调、汉字和有可无的介音、韵尾和声母，但它作为语言发出声音来，便和任何语言一样，一个字音就又包含了音长、音高、音强、音色等四个构成因素。音色取决于发音器官的特质，因人而异。音长起于音波振动时间的久站，久声长音，站声短音。音高起于音波振动的快慢，快则音高，慢则音低。音强起于音波振动幅度的大小，大就强，小就弱。另外，中国语言尚有其音波运行方式之声调可忽略，所以中国语言每发一字音就会有长短、高低、强弱、平仄、含音色等五个因素，这五个因素的交替运作就会产生语言旋律。好，你看这个很复杂。对于什么叫做声调啊，有的轻重说，有高低说。我自己呀、啊，创了一个。我虽然不是语言声韵学家，可是我觉得我创的这一点呢、啊，比较容易解释。那就说啊，音波运行的方式就是声调。比如说音波运行的方式，像咚，它就平舒的前进。这就平声调。如果咚是先抑后扬，咚先抑后扬。如果运行的方式是下坠，咚。如果呢加上射音，一出口声音就煞住了，咚。所以我认为啊，声调一直呢没有一个好的解释。我自己的土法炼钢啊，创了这个音波运行的方向。因为声音为什么可以听得到呢？声音会在空中运行，那么运行它有不同的方式啊。我们中国的语言里边就有平舒的运行，有先抑后扬的运行，有下坠的运行，有一出口就被堵住的这个射音的运行。那么这个声调因为有这四种不同的运行方式，它在语言旋律就占很重要的地位。这个是我的说法啊，我不敢说对不对，可是我有一个毛病，当我体会出来的，我就很坚持，啊，没有人呢，打败我的话，我就一直坚守我自己，啊。好。然而，一字一音，无论如何是单薄的，难以产生丰富的语言旋律，所以必须累字成词，累词成句，累句成章，累章成篇，然后不止其内容思想和情绪，才能表达丰富。而且由于字词章句的累增，其间语言旋律也就变化多端，腾挪有致起来。而歌者就是在运用其音色、口法，将歌词之语言旋律和意趣情韵借由腔调传达出来。好，所以所谓唱腔呢，就是这样产生出来的。它对腔调来说，是以腔调为基础，
而产生个人的特色的，叫做唱腔。所以唱腔是因由这个歌唱家所产生的。好，接着。
用于元代朱满晏被海盐枪人杨子父子以唱腔提升过，其材体前者为词调或戏文，后者为南北散曲或戏文。由以上所举之例，可见地方腔调皆可透过艺术家之唱腔提升腔调之艺术水准。好，这个要补充说明是这样，一个地方的腔调，如果碰到呢有个音乐家，那么这个音乐家他就可以利用自己的唱腔去改良当地的腔调，那么改良当地的腔调就会影响当地人在歌唱艺术上走他的唱腔的技法。所谓技法，只有不能学的是哪一点呢？音色，其他咬字、吐音以及行腔的这个特色，他都可以模仿模拟，那么使得这个腔调更艺术化。于说在歌唱艺术的场合，比如说清唱、演戏，他就运用了这种经过艺术家琢磨过的腔调来歌唱，他就提升了。那么这些呢，往往也要有特殊的乐器来辅佐，来这个衬托，来衬托。所以唱腔是可以提升腔调的，这例子很多啊，例子很多。那为什么我们要花这么多的这个篇幅啊来说明呢？因为唱腔是京剧流派艺术那个创派者的艺术核心，因此他可以创，可以提升，也是在这种基础之上。那么请问京剧的腔调是什么腔调？西皮二黄，西皮二黄就是京剧的共性中的腔调。那么要不要在西皮二黄上提升啊？好，往下。的昆山、益阳、海盐三腔，皆可因流过质变和歌者唱腔提升而产生的地域的流派和艺术性的流派，更何况志愿性不高的师范系板腔的西皮二黄腔。所以皮黄系成立之时的老生前三节也都以地域性分派，即清腔根之为安徽人而立徽派，三圣之为湖北人而立汉派，张二奎之为北京人而为京派，直到老生二三杰之之首谭鑫培，才将表演艺术发展到一个新高峰，创立了以个人唱腔风格为标志的谭派，成为一代宗师。各位看看，你看前三杰还是以地域性，对不对啊？可是到了谭鑫培，他就个性。以个性立派，就要记下来。好，接着，我们可以先来看看早期的二黄腔和西皮腔的品味。清乾隆间，李桃园与春句化云：“吴清腔起于嘉佑，今世盛传其音，专以吴清为节奏，吟也高谐，吟乐如素，在声之最明者。”又名二黄调。又道光25年，梁敬亭《空门杂咏》黄腔云：“
时尚皇家凯斯雷当年不亦大无眉，而今贵重五三胜，年少征传三二回。又道光30年，谢桃园探索于金瓷，有戏剧于手。其二云乐琴弦子与扶琴，三样合成绝妙音，啼笑巧随歌舞变，十分凄切，十分宁。其三云曲中反调最凄凉，即是西提缓二黄，高白高提曲板下，音虚圆亮气虚长。有所云如玉如素凯斯雷，十分宁切悲切，十分宁凄凉缓急珠玉，皆可见腔调原本的性格特色，尤其凯斯雷更可得知，尚未经歌唱艺术家雕琢。而每位京剧艺术家都有自己的嗓音和口法，他们就凭借这先天的嗓音和后天蜕力的口法，去提升西提二黄的艺术指定，创造出自己的艺术特色。在秦三杰时代，以能就嗓音特色，讲究咬字发音口法，如陈长庚，嗓音洪亮，可穿云裂石。音韵优美能余音绕梁，融音一声融于琵琶中，故其字音清楚，即抑扬吞吐之妙。余三胜不仅将挥汉二腔融于一炉，并且创制花腔，疑惑喊自雷的直直，在舞台语言的字音声调上，也将汉调和北京的语声结合，创造京剧台上的字音声音新规范。张二奎则行腔不喜曲折，而字字坚持并不破，吸收京腔和梆子腔特点，多用北京字音特点，创造出一种重气喷字的唱法，对一个重点唱句的末一两个字以竹石的气息喷出，给人澎湃淋漓的感觉。韩熙培虽不列城门，唱腔始终无害。陈长庚曾对他说：“子唱无小声，所以不能得名者。以子放情而口大如朱慧也。今学染于文，则思侠尽也，不亦易容。更夺以歌喉，当无往力。唯子声太干，近于油腻，亡国之音也。”我死后自必独步，既然不恐中国从此无雄风也。在宗师陈长庚的心目中，韩熙培天生的长短处一览无余，而他综合铁三节精华，将老生唱腔花腔化，改变直腔直调高音大嗓的传统。他不但创造了闪板耍板技巧，还创造了许多能传达人物内心深处的花腔巧腔，从而勾画人物性格与人物思想情感。他在唱念上更统一了京剧声韵，使之规范化，以不爆音为声，以中中音为韵的法则。他为演员而运用四勾五法的程式，使戏与戏密切结合，达到他那个时代京剧舞台艺术的最高水平。在四大名旦中，梅兰芳很重视腔调板式的创作，除继承传统外，还在古装戏剧传统剧目中编制过大量新颖的、在艺术上具有独特个性的腔调板式。某些采用的传统腔调板式，如阮四平，由于他的创新而在舞台上广为流行，他的演唱风格咬字清晰，音色音放圆润，与婉转妩媚的唱腔相互辉映，更显得流利甜美。梅兰芳悼念王少卿云：“京剧的各种腔调虽然有百味严谨的管住他，但这里的不能分寸，抑扬顿挫，还是要由演员根据剧情的要求来灵活运用，不是千篇一律的。”梅氏正道除了歌者歌唱时，其行腔是有相当自由的空间的。
称印戳重视统一的出自官运收身诸法，又误使次的横互为过度，隐而不显。发生则建立在气息支持的基础上，以主音获得良好的共鸣位置，因而高低音圆转自如，上下同音，便更擅长在高音上用保护音将音量控制到如泣如丝的程度，以表现圆弧内心的某些特殊感情。行腔则圆弧含蓄，有中含刚，以气呵成，极尽抑扬顿挫之本事。他创腔则坚持传统字正腔圆的原则，用中中韵不忘音，以字行腔，既要使字音不倒，又必须使旋律流畅而自然传情。因此他能在悲剧中流露出一股哀怨激越之情，以雄浑气势震撼观众心灵。由以上所举出名家，可以概见在西皮二黄腔调版式基础上，朱家是如何本其嗓音运用与创造出其特殊口法与行腔，从而建构其唱腔之独特风格。有了此独特风格，所欲开创的流派艺术就有颇为稳固的基础。好，可以说呢，把流派艺术它为什么以唱腔为基准啊，最重要的基础，还有如何呢在腔调的共性上开创一个独特的唱腔风格，这观念我相信你们以前没有啊，是要有。同样西皮阿法，这就是共性，但梅兰芳有梅兰芳创出来的唱腔风格，别人也有，所以他流派才能站得住脚。有了这个基础，我们刚才所说的那些怎么样，就像水到渠成一样，会不停地汇聚而来。没有这个，你只好做基本演员，你只好唱奏练打，熟练了啊，最多只是做一个善于某一种行当的演员而已。我们中国戏曲的演员呢，最起码要成为一个因为才子不一样而形成的行当演员。为什么呢？因为生旦净末丑，每个行当的艺术修为，他的唱作念打一样不一样啊？啊，文美一样不一样？都不一样。他们要入门所学的最经典最艰难的那个戏出，所谓五读，这些学会了基础就打好，每个行当都不一样，生旦有生旦，净角有净角，小丑有小丑啊，所以是演员行当化，这是做中国戏曲演员，这是起码的一步，你才有饭吃。再进一步是什么？你才子比较高，可以兼报。什么叫兼报啊？我既可以演生，我也可以演旦，
生旦双报，这个就在元杂剧就末旦这个双报的现象。那么一般呢是在同行里边的兼报，比如说青衣兼报花旦，花叶行旦就难了。我们鸽子戏里边有一个全能的人，你们知道谁吗？啊，对了，小咪是最可爱的一个，他永远做第二，做老二老三，他做老二老三都很尽责，都让人人都有第一，他永远不做第一，他什么都能演。所以我曾经给他写一篇大为恭维的文章啊，全能的演员。可是中国全能的演员呢、啊，叫做什么呢？文武昏乱不挡。文的、武的，啊，一个演声角的能演文声、武声，这已经不容易了。昏乱是什么？能演昆剧，也能演京剧，这就难了。我们戏剧学院呢、啊，现在像朱明岭，他已经可以说文武昆乱不挡，啊，赵阳强也类似这样，可是。唐文环、魏海敏还不能叫昆乱不挡，因为他们不唱昆剧。这个是作为中国戏曲演员呢、啊，真是最艰难的，最艰难。所以啊，我常在各种场合都为我们。戏曲呀、啊，尤其戏曲演员吹嘘，我都常说，中国戏曲演员是世界最了不起的表演艺术家。他的养成最久、最苦、最艰难，但是当他成就以后，你看，像梅兰芳，对不对啊？出国去演出，碰到德国的布莱希特，哦，我所想象的这个疏离剧场，原来就在梅兰芳的身上。碰到俄国的这个什么呢？斯坦尼普拉斯基。哎，我的这个投入剧场也在梅兰芳的身上，所以我就取巧的在梅兰芳与这个世界，就是他们三个的这个国际戏曲会议里边呢、啊，我的一篇讲演，我就说世界的三大表演体系啊。其实都是向中国学的，啊，因为中国的戏曲演员，他有角色的关系，所以他是疏离的，透过角色，他不是直接到人物的，他是充任角色办事人。可是呢，中国戏曲的演员透过他的程式化。表演艺术的原理，却可以演到让观众感动到哭泣，所以他也是要把观众带入人物里边，所以既疏离又投入的，我这么一吹，这个第三天就把我这个文章拿去在。
北京的文化报呢就大登特登了，这一类很有中华民族的怎么样意识形态在里面啊，我自己也不知道对不对，反正吹牛嘛，自己多吹一点无妨。但是事实上我说的其实也不是胡说八道，你们看京剧是不是也可以看到很感动啊，就拿我那个昆剧的梁山伯祝英台唱到最后一出的枯木，不要说魏海明在国父也在国家剧院演出，有好些人像我说的看哭了，就在南京的大剧院啊，那个龚引蕾柯军的太太啊，她演祝英台，她在南京的大戏院也演出这个梁祝，她照样唱的是台下人哭。所以呢这个一方面有吹牛，可见我的词唱的让大家会哭了。可是我们的那个戏曲的这个直线本身演出的时候哭，演员不能哭，演员只能用声音各种不同的哭法，笑也不能真笑，而是模拟出27种笑法，我记得有27种笑法，我要把它背下来，怎么背都背不来，实在哪有那么多的笑法呢？讥笑、惨笑、媚笑什么？哇，这个，你就可见中国表演艺术，光一个哭一个笑，它的种类之多啊！还有呢，有一个戏曲艺术大词典，光唱作练打的打有1000多种打法，你还早呢。那为什么有1000多种打法的这个名目呢？就是艺术达到这个这样的境界。我一再的说中国戏曲最发展的最晚就是打，因为打一直疏离在剧场之外，要这个梆子腔开始在打的艺术，一扬腔领头它是杂耍特技，进入剧场是梆子腔，继承这个传统精致这个艺术化就是京剧。但是你看有1000多种名目啊，这是我们的瑰宝，好吧？我们下礼拜各位再准备折子戏啊，再把这个呢，因为这里边可能还有很多啊，必须给各位补充的啊。好，今天谢谢各位。